太極氣功18式鏡面示範。第一式起勢調息，吸氣提手，呼氣下按，吸氣提手，呼氣下按，吸氣上，呼氣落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，第2式開闊胸懷，吸氣上，打開，呼氣合，下按，吸氣上，打開，呼氣合，下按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，第3式揮舞彩虹，吸氣，手擺動去左邊，呼氣，手擺動去右邊，吸氣，左邊，呼氣，右邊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，第4式輪臂分雲，兩手交叉上提吸氣，兩手分開下落呼氣，交叉上吸氣，分開下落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，第5式定步倒捲弓，手向後畫弧時吸氣，推掌時呼氣，手向後吸氣，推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
第6次。第6式護心蛙旋，兩手向後擺時吸氣，兩臂向前時呼氣，手向後吸氣，手向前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。第6次。第7式肩前托球，托掌時呼氣，下按時吸氣，托掌呼氣，下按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，吸。第5次。第6次。第8式轉體望月，兩手向左擺手時吸氣，兩手向右擺手時呼氣，吸氣左邊，呼氣右邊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。第6次。第9式轉腰推掌，推掌時呼氣，收回時吸氣，推掌呼氣，收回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，吸。第5次。第6次。第10式馬步雲手，向左雲手時吸氣，向右雲手時呼氣，左雲手吸氣，右雲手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。第6次。
第11式遶海觀天，兩手合抱上提時吸氣，打開下落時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換另一邊，合抱上提吸氣，分開下落呼氣，第5次，第6次。第12式推波助浪，推掌呼氣，後坐吸氣，推掌呼氣，後坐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，吸。第5次，第6次。第13式飛鴿展翅，打開手吸氣，合手呼氣，後坐吸氣，前弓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。第14式伸臂衝拳，衝拳時呼氣，收拳時吸氣，衝拳呼氣，收拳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，吸。第5次，第6次。第15式大雁飛翔，兩手喺左右兩旁上提吸氣，下落呼氣，吸氣上提，下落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。第16式環轉飛輪，兩手向上嘅時候吸氣，兩手向下呼氣，向上吸氣，向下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轉方向另一邊，兩手向上吸氣，向下呼氣。第5次，第6次。第17式踏步拍球，提左腳，右手吸氣，提右腳，左手呼氣，提左腳吸氣，提右腳呼氣，左腳吸氣，右腳呼氣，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6次。第18式按掌平氣，掌心向上上提時吸氣，翻掌向下按時呼氣，掌心向天上提吸，翻掌下按呼氣，
吸氣，呼氣，吸，呼。第5次，第6次，擦掌收工。